司美思明治集团星期五证实，该公司位于北京的办公室日前遭到搜查，还被带走了5名中国籍员工。新社记者星期五到美思明治北京办公室时发现，玻璃大门锁上了铁链，附近的警察局也谢绝媒体采访。美思明治在一份传给路透社的电邮声明中说，中国当局在没有事先通知的情况下，带走了美思明治北京办公室职员，他们都是中国人，该公司也已经停止运作。声明也强调，他们很确定公司没有进行任何不法行为。根据法新社，总部位于美国的美思明治专门调查欺诈、腐败以及工作场所不当行为的指控和背景事故。中国外交部发言人